早上做了一个比较离奇的梦啊，现实生活当中是不会发生的。梦境是什么呢？好像我太太搞画展，但是这个画展呢，又不是说真正的在个房间里面那个，好像是室外做了好多的绿化什么之类的，也挺复杂。我看了一下呢，也没看得懂。我想这个怎么能赚钱呢？他好像信心满满的啊，信心满满，我就没吱声了。后来呢，好像那一大片的呢啊，都是森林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呢，我也去看看，反正我没看懂，没看出名堂来。后来呢，遇到了两个好像很富态的两个女人。突然一看，好像看中了这个东西，是也有可能像政府部门的，富态的两个女人说要给他投资，那这个投资也不是拿钱什么之类的，就是给他这边装修一下，这那边布置一下，好像钱是公家出的，也不是这两个人出的。我觉得奇怪，这个怎么能赚得到钱呢？就是在我的眼里是不可能赚到钱的。但是这两个富态的人呢，确实是，一会儿拿来这个给他，装修了一大片似的，那边装修了一大片似的，我就在那边就没看到，这个时候我看到，天上两个人呢，一个我日本妈妈，另外一个王母娘娘，说两个富态的人呢，应该说是这两个，这两个。他们理由已经理由到人间了，已经理由到人间了，理由到人间。然后我日本妈妈带着那个王母娘娘看我太太后院种的那个菜啊，菜里面都一格一格泥堆起来的。为什么堆起来呢？大概泥啊堆在那个地砖上面，然后住了一格格住起来。为什么堆在地砖上面呢？有那个地鼠啊，地鼠把泥拱了一个，就把它咬的菜之类的都吃掉，都会咬，咬了没办法，就是在地上铺了一层地砖，铺了一层地砖，然后呢，在地砖上面做了一个格子，然后放了泥，这样的地鼠啊，从地里拱上来的时候啊，有地砖嘛拱不上来了啊，这样的菜场里面就吃不到菜了。不然他跟你咬不就死掉了吗？所以他发现种菜这样种的，像画廊一样的啊。日本妈妈和那个王母娘娘已经来到洛杉矶了啊，到了洛杉矶了。因为那个我日本妈妈曾经请了那个两个日本母女两个带她来过洛杉矶嘛，所以熟门熟路。带着王母娘娘到处看，到处看啊，这是什么？那个，是什么？是什么啊？为什么说给人投资呢？应该来说，是早年给我投资了。早年我日本妈妈就是，给了我好多钱，她反正能挣到钱都给我了啊，给我，搞研究啊。给我发展起来啊，所以因为由于他的那个给我的不断的给我钱，我才有这个生活能力，有了解决了温饱问题，解决了温饱问题，我才能够不去上班，没有一直在西医里边对吧？就慢慢走到灵性这条道路上，然后就慢慢不但把那个量子水，这个就搞完算了，而且把灵牌这样。这个没有大量时间放在里面琢磨的话，是不可能研究出来的，所以说，是富态的，很富态的两个人，给来投资，给我太太投资，这个几件事搅一块了，原来是我日本妈妈和那个王母娘娘来到洛杉矶看我太太后院种的菜，属于一格一格的，对啊，我太太这两天。说忙到夜里，经常忙到夜里三点钟，要挪那个位置，挪了位置，一个腾出来一块地的时候，种树子呢就种到地砖下面去了，所以就分开了，
是看的这个，所以我觉得很平静的，看到我太太做的那些事情呢，我想这怎么能可赚的钱呢？怎么会遇到两个很富态的人给他投资呢？我就想不出来，你搞艺术嘛，怎么能赚得出来钱嘛？啊，也就是说，他现在后院种菜的，简直像搞艺术品这样的，在那边，在那边折腾啊，原来是这样。我日本妈妈先生说旅游嘛，啊，旅游去的时候，就到了那个，后院那边了啊，后院那边了啊，是这么一个情况啊，那就对上了啊，对上前前后后我临牌出来的，我日本妈妈的情况和王母娘娘的情况，前两天呢，他告诉那个王母娘娘，看我姐用那望远镜，在天上望远镜看我姐，告诉王母娘娘我姐的情况，然后呢，那个洛杉矶了好，那我知道了好，再见啊，再见啊，再见。